奥特曼为了保护人类一拳打爆了怪兽，你会为奥特战士们点亮爱心加油吗？让我们一起长按三秒点赞，帮助奥特曼们打倒怪兽。第一位，德凯奥特曼一拳打败了哥莫拉。都是勇敢的，你额头的伤口，你的不同，你犯的错，都不必隐藏。你破旧的玩偶，你的面具，你的自我。他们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，他们说要缝好你的伤，没有人爱小丑。第二位，戴拿一拳打败了巴利西卜。光荣，人只有不完美，值得歌颂。谁说污泥满身的不算英雄？第三位，维克特利一拳打败了一群乌普莱扎。贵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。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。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都一样。骑马，黑马，这蓝绿的披风。第四位，初代奥特曼一拳打败了加伯拉。卑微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第五位，欧布一拳打败了萨迪斯。他们说要戒了你的狂，就像擦掉了污垢。第六位，梦比优斯一拳打爆了古兰贡。要顺台阶而上，而代价是低头。那就让我不可重复，你一样骄傲着那种孤独。第七位，奈克瑟斯一拳打爆了羽生兽。不算英雄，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去。第八位，赛罗一拳打爆希波利特星人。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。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都一样。骑马，黑马。第九位，艾斯奥特曼一拳打败了超兽多格拉里。战啊，你最卑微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是为诺亚一拳打爆了黑暗扎基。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